表现主义美学，我们组员有李秉恒、陈晨昭恩、周富远、吴文鼎、郑景仁，指导老师是张东明老师。表现主义，它主要是1905年到1925年德国还有奥国为中心，它成长于弗洛伊德对歇斯底里症以及无意识的研究相仿的理性思潮中，主张表现人们内心的下意识、冲动或欲望、幻觉、梦魇等。当时的画家、作家、作曲家都在探讨内在的情感，而不是外显的表象。他们主张表现个人的主观态度，脱去外形和自然的约束，完全呈现内心的主观世界。就像我们小的时候，我们摸到很烫的东西啊，都会。你的潜意识就是手，你摸到的话，你的手就会赶快收回来。那就是我们因为我们感觉到烫嘛，那是一种感觉。然后再来，我们更进一步接触到更多就是炽热的东西的时候，像是热水啊、铁板、排气管等等，我们对热的感觉越来越复杂，所以我们称这种复杂的感觉为意念，这样。再来，我们在成长之后，我们学习到文字，所以我们可以把这个感觉用文字还是语言来表达出来，就是我们可以把热还有烫用说的还是用写的，让大家能够了解这样。然后再来是直觉是挣脱理性分析，而能直接到达最深的美感提升。理性的分析，就算他分析的再怎么头头是道，也不能直击到美的事物的魅力。所以我们说，与美的相遇是一种凑合，而不是一种知识的研究。就像我们今天到山里面看到美景山石，如果我们在那里就是分析研究那个山的石头啊，是火成岩还是石灰岩什么的，我们就没办法感受它真正的美了。然后这就是我们刚刚讲到的3个层面：感觉、想象还有理知。就是感觉就是心灵的情感自动的反应，就像刚刚我们手摸到烫的东西就会自动收回来一样。然后再来就是第2个层面是想象，就是我们开始会想象那个感觉叫做烫，然后是热这样。再来是最高的一个层面理知，它就是会把那些语言理知化的一个概念。然后再来是代表性人物克罗齐跟柯林悟。克罗齐他出生于意大利的那不勒斯，他是一个唯心主义的哲学家。他认为知识有2种形式，不是直觉就是逻辑。他说，知识不是从想象而来，就是从理智而来的，不是关于个体的，就是关于共襄的。他认为直觉就是想象，是个别性的，而不是整体的抽象概念。克罗齐他认为美就是表现，合适的表现就是美，美不是别的，就是意象的精确性，是表现的精确性。
直觉的表现，直觉的活动能表现所直觉的形象，才能掌握那些形象。所以克罗齐他提出与表现不同的界定，用以厘清和什么是艺术。他认为艺术不是物理事实，不是功利活动，不是概念逻辑活动，所以艺术不能分类，也不是道德活动，是以直觉挣脱理性分析，直接把握住精神的意念。所以我们觉得艺术品表现力很强，应该是艺术品透露出那种可以直觉的深刻性。所以这种深刻的直觉对象化成一体，打成一片，贯穿艺术的欣赏全部过程。然后再来是第二位代表人物柯林悟，柯林悟他认为艺术创造是一种想象活动。他说，一件艺术作品为被创造的事物，只要它在艺术家的头脑占有了位置，就可以说它被完全创造出来。所以这些说法我们可以整理成是艺术创造一种想象经验、想象活动，用于表现自己的情感。然后柯林悟他的说法继承了克罗齐的思想，进一步把直觉说发扬，深入探讨艺术、想象及情感问题。但是他有很多非理性主义的倾向。他认为艺术是表现想象力、注意力、语言还有受意识控制的活动。这些都是艺术家理清自己情感的活动，还有与传达、激动或模仿没有关系，是非常独立的说法。然后柯林悟他透过说明表现不是什么与是什么这两方面来解释表现。他说表现不是泄露情感，他认为表现必须借由组织化还有被秩序化的创作，理清自己想要表现的情感。但是单纯的情感表现是个人不带意识的本能反应，所以柯林悟他将它归类为最低等的心灵表现，跟艺术表现或是想象的表现来区隔。然后第二个他说表现不是传达。他说表现的目的是不是刻意传达情感，让别人了解自己的情感，而是更进一步的帮助自己理清自己的情感，是向内心探索的活动。再来他说表现不是激动，因为柯林悟主张的表现是有感而发，是艺术家理清自己情绪的过程，而不是目的性的动作。他为了激发观众情感而表现。再来他说表现不是直述，表现的直述仅能形容最普遍的情感。然而，表现其中一个特点是表现出情感的独特性。然后再来是表现是什么？他说表现是想象活动，然后也是语言的活动。柯林悟认为，言语起初是透过任何肢体活动来表达情感的，这是一种想象的语言，而不是用陈述和分析事实的理知化或想象化的语言。好，我们报告到这里结束，谢谢大家。好，谢谢啊。这组有没有什么举
举例有没有？好，各位好，那个因为已经下课了哈，我们还有一组同学要报告。待会这组同学上来报告的时候哈，如果同学待会是有期中考，好，那你可以自行离开，没有关系哈，没有关系。但是我们希望说支持同学哈，能够听同学的报告，好不好？好，来，我们谢谢这一组哈，我们请第10组。